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话题——丝绸之路。这可不仅仅是一段历史，它其实是一个塑造了我们今天这个世界的古老网络。咱们就一起出发，去看看它的故事到底有多精彩。来，问你个问题，一提到丝绸之路，你脑子里第一个跳出来的是什么画面？是不是一支骆驼商队在那种一望无际的大沙漠里慢悠悠地走着，身上驮满了亮闪闪的丝绸？这个画面确实很经典，也很有意境，但它真的只是整个故事的一个小小开篇。为什么说只是个开篇呢？因为丝绸之路它根本就不是一条路，而且它的意义也远远不只是运送丝绸那么简单。好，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我们会分5步来一层层揭开丝绸之路的神秘面纱。首先，我们会打破一些常见的误解，然后呢，看看上面都流动着哪些货物，有些东西你肯定想不到。接着，咱们聊聊比货物更厉害的思想的传播。再然后，我们会看到不同文化是怎么在这里相遇碰撞的。最后，我们再来琢磨琢磨这条古老的路对我们今天到底有什么影响。好的，我们这就进入第一部分，超越丝绸之路。咱们来解构一下这个神话。那么，丝绸之路到底是个啥？首先呢，你得忘了地图上那条线的想法，它其实是一个超级庞大、错综复杂的网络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巨大的生命体，几百年里都非常有活力，连接着东方和西方。这里面有无数的陆上小道、沙漠古径，还有海上的航线，它们就像这个生命体的血管一样，源源不断地输送着商品、思想还有人。那这个网络里流动的都是些什么呢？这就带我们来到第2部分了，看看这个可以说是世界上第一个全球大卖场。很多人会想，丝绸之路嘛，那肯定就是中国往外卖东西。其实不是这样的，它是一条双向车道，来来往往，热闹得很。你看，东方这边送出去的是丝绸、香料和茶叶，那从西边来的呢？有精美的玻璃器皿，有金银财宝，还有对古代中国来说特别重要的高大健壮的马匹。这真是一场了不起的全球大交换啊！但你以为就这些奢侈品吗？远不止，一些真正能改变世界的东西也在这条路上悄悄地传递。比方说，中国的造纸术传到了西方，这才有了后来的文艺复兴和知识大爆炸的基础。还有火药，它的传播彻底改变了战争的形态。所以说，丝绸路简直就是当时世界物质文明交流的大动脉。好，说完了能摸得着的货物，我们再来聊聊那些看不见但可能更重要的东西。我管它叫看不见的货物。如果说商品是丝绸之路的血肉，那思想就是它的灵魂。佛教的传播就是一个绝佳的例子。大家看这个时间线，它在公元1世纪左右从印度出发，就像一个旅行者，沿着丝绸之路一路向东，走了几百年，到了7世纪的唐朝，它已经成了中国最重要的信仰之一。你看，思想就是这样，像货物一样翻山越岭，快过大洋。当然了，交流的可不止宗教。中国的造纸术和印刷术传过去，极大地推动了欧洲的知识普及。反过来呢，西方的天文学、医学知识也传了过来，丰富了我们自己的科技体系。这里简直就是一个知识和创新的巨型熔炉。有了商品，有了思想，自然就有了人。人和人之间的连接，才是这整个故事里最精彩的部分。咱们来想象一下，当时丝绸之路上一个繁华的城市，就像这位商人观察到的，我看到了来自世界各个角落的人，他们的衣着和信仰就跟他们货摊上的商品一样，五花八门，什么都有。哇，这种画面感是不是一下子就把我们带回那个多元文化交融的时代了？那这种文化大融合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呢？其实过程说起来也简单，就3步。第1步，接触，来自不同地方的人在丝路上的城市里相遇了。然后呢，第2步，交换，他们开始互相欣赏，交换彼此的艺术、语言、生活习惯。最后第3步，融合，这些不同的文化元素互相碰撞、吸收，最后就催生出了全新的混合的文化和艺术。丝绸之路就是这个过程的超级催化剂。好了，到了我们最后一部分，我们要给丝绸之路一个现代的你可能没想到的比喻，古代世界的互联网。在揭晓答案之前，先看个数字，超过6400公里。这是什么概念？
这是丝绸之路路上主干线的大概长度。这不仅仅是一个距离，它代表的是古人那种想要连接整个世界的决心和能力，太了不起了。所以，咱们绕了这么一大圈，最终的结论是什么呢？丝绸之路，它真的远不只是一条贸易路线，它其实是一个传递数据的网络，只不过那时候的数据是知识和思想。它给沿途的文化进行了一次次的系统升级，最终它重塑了整个世界的格局。没错，它就是古代世界的互联网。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特别值得思考的问题：在今天这个高度互联的时代，咱们21世纪的丝绸之路又是什么呢？是互联网本身？是现在的全球供应链？还是别的什么我们还没意识到的新型连接方式？这个问题就留给大家去思考了。感谢收看。